告天氣，今日吹輕微嘅西南風，密雲大熱，間中有局部地區性雷雨，最高氣温係观众朋友早上好，欢迎您收看中央电视台的早晨新闻。電動車喺全球越趨普及，同時小車主亦係能夠充電充電站。王哥，有事招呼我啊！拜拜。你说这开箱动的仪式，我怎么就百看不厌了？哎呀，是挺开心的。何止开心啊，超开心！今天宵夜我们去吃点什么好呢？看什么你？跟2个人点一瓶 XO， 怪有钱的呀，有钱人。哎，里面的女的好像是我们公司的内审，是吗？我看看。哦，还真是。我记得她当时培训的时候来过，看着挺严肃的，没想到也会来夜店潇洒啊！哎，小王，来，咋了？那女的找你聊什么了？问我一天开多少瓶 XO， 一个月开多少瓶 XO， 贼爱打听。啊，你是说她是来查每个月的开瓶数的？她查这干什么呀？公司有规定，每个月每家店 XO 开到2000瓶就可以返利每瓶进货价的3%，开到2500瓶就可以返利5%。这我知道啊，怎么了？那要是按照一瓶 XO 的进货价是1200的话，返利3%就是36，2000瓶的话就是72000，一年的话就是接近90万。一家店每年就要返利接近90万，100家店就是小1个亿了。那要是每家店都虚报的话，公司不得亏死了？对啊，但是这跟我没有什么关系啊。徐总，你是？我是汇南一组的促销员赵梅啊。今年春季大促的时候，我们在南方商城有见过。你有什么事吗？你确定是内审？在培训的时候，我有见过他一次，印象很深刻，我不会认错的。行吧，我知道了。不过，你怎么知道我在这里？哦，今天这里有经销商大会，我猜你一定会来的。经销商大会上午就开始了，你等了一上午。你还挺机灵的。你要是没事的话，要不要跟我一起参加经销商大会？谢谢徐总。我要是不机灵点儿，机会能轮到我吗？机会永远是留给有准备的人的。张总来巡店啊？徐总在B6包厢。他怎么知道徐总在哪个包厢？多此一举。
什么情况呀？转让？关门了，跑路了。咱俩不愧是闺蜜啊，要倒霉一起倒霉。这家店我才1个礼拜没来呢，就直接给我关门了，我货款都没结清啊！哎呦，烦死了！这上次来不是还好好的吗？走吧，走吧，走吧。这怎么说倒闭就倒闭了？行情不好啊，大姐，怎么办呢？你看八卦号了吗？全部都是在议论老许性骚扰的。公司都被骂上热搜了。哎呀，没想到啊，老许一世花名，老江湖一个，居然会死在这种事情上。性骚扰，真是醉了。我就是担心这种情况发生，所以在接手促销部之后，才特意加了2条规定：不许工作时间喝酒，不许擅离工作岗位，就是想着能保护下他们。谁知道还是怕什么来什么。虽然这件事情挺让人糟心的，但我觉得对你是个好事儿。你在副总监的位置上这么久了，这回该往上升一升了吧？算了吧，这次我能把饭碗保住就已经很不错了。我是真的觉得你行，你别不当回事儿，你好好想想。这碗鸡血我干了，先想想怎么背锅吧。白友来介绍一下，这是古法巨鲍鱼，先用高汤慢慢的煨，再用小火慢慢的煨，是他们家的招牌菜。试试看。OK。李总真是体面人啊！我们公司发生了这么大的事儿，都上热搜了。我今天的手机一直在被别人打，您倒好，目前为止，只字未提。您不提，我怎么好意思提呀？但说实话，我看到新闻，我确实犯嘀咕了。我还没给你们方案呢，你们就已经开始开人了。啊，去他的！这完全乱套了。他一大早给我打电话，没有很早，非常早，才8点呢。9点15。Whatever. Anyway, I was so drunk, and then she goes, "Xu Yuntian harassed a girl, one of our sales ladies, sexually." And then I go, 徐云天这样的混蛋，他不是经常都那么干吗？ It's not worth of waking me up. And then she said, this time is different. It's a whole mess out there. It's on Weibo. Everybody's talking about this. And it's going to affect the reputation of our company. 我就说，要不把那个混蛋给开了吧。这确实是优化组织结构诸多方法当中最节约的一种。希望吧。李总，我们这次找瑞景合作，就是看中了你们在优化组织结构以及在制定人才战略上的丰富经验。所谓降本增效，关键还是要看如何增效。尤其是我们整个销售团队的培养是重中之重。你们放心，我们一定会做好服务的。许云天已经是明日华花了，对于他的继任者，公司有没有什么人选？还没有。这件事情发生的太快了，我们还想听听你的意见。现在是 Q3，马上就 Q4了。我看了我们的销售数据，距离目标还有一定的距离。这个时候，如果从外边请一位销售总监，那要花很多的时间去磨合，这样会大大的影响我们的业绩。所以，我建议从内部提拔一个，这是目前最稳妥的方法。我们也更倾向于内部提拔，比如我们现有的2位销售副总监呢，像董月，他的业绩是最好的，还有唐丽的。我们有3位副总监。你是说赵梅？他虽然也是销售部的副总监，但他是分管促销的。Who's 赵梅？Commercial Associate Director in Trade Marketing. Oh, I remember her.
She's the ex-girlfriend of Xu Yuntian. She's Li Zong's wife. What? Yeah. Really? 对，赵梅是我太太。What a surprise. “公司明天让我去做个说明会，什么说明会？说明整件事情的来龙去脉。许云天是怎么骚扰那个促销员的？那促销员是怎么被开除的？这件事情是怎么传出去的？就舆论是怎么闹大的？最可恨的就是那天明明那么多人在场，凭什么就叫我一个人去啊？什么说明会啊？明明就是背锅会。你说那个齐幽兰，我们那个 HR 老大，可会话术那一套了。所以李总，在这一次新的销售总监的人选上，你不会有太多个人倾向吧？我听出来了，齐总是在点我呀。你知道他说我什么吗？他说你就是没有预见性，没有把有可能的风险都考虑进去。哎，但是如果没有这个后果的话，那是不是可以说是我阻止了许云天进一步犯错，是我力挽狂澜了？销售总监这个位置很重要，还是要从业务的角度来选择。赵梅带领过几百人的促销团队，管理经验非常丰富，但她没有直接做过销售，这确实是她的一个硬伤。我今天去找他的时候啊，我就看到董月从他办公室出来了，就是我们那个销售副总监。哎，那天他也在场呀，那齐幽兰怎么不叫他去做说明呢？会不会是他给齐幽兰出的主意，让你去背锅呢？肯定是。我过去的时候啊，我就看到齐幽兰跟董月又说又笑，他一见到我，咵，脸刷一下就变了，白雪公主后妈看到都自惭形秽的那种。哎呀，行了行了，消下气儿，消下气儿。我要再让我身体多分泌一点多巴胺，让我开心一点。我跑了。好好跑。知道一个方法也能分泌多巴胺。没有心情。理解。这个背锅会一开，所有的责任都是我的了，所有的锅呢都是我和我团队背。公司呢顺理成章的请我走了。我该怎么办呀？今天我跟一个关系不错的猎头打了个招呼，让他帮我留意着，看看有什么好的机会。但是我估计最近也不太会有。哎，我要是当了家庭主妇啊，你可得养我啊！我不嫌弃你。其实我想到了一个办法。可以让你不被干掉。什么办法？4个字：以打促谈。以打促谈什么意思啊？今天跟你们老大吃饭的时候，从跟他谈话里头，我听出来了，你们公司打算从内部提拔一个人接替许云天。你是想让我主动请缨申请当销售总监，做许云天的接班人？以打促谈，表面上是争取升职，但实际上是告诉大家，在性骚扰这件事情上面，我是问心无愧的。没错。那我估计那些老板们听到这个，第一反应肯定是觉得我疯了。我虽然是销售部的，但是我是管促销的，一天销售都没干过，现在居然要当销售总监，太疯狂了。打不是目的啊。目的是变被动为主动，因为只有主动了，才有机会留在牌桌上。对于你来说，不下牌桌，比赢更重
尽皆知，让所有人都知道你要当销售总监。那我得想想有什么办法。哎，说不定我可以从明天的背锅会开始打。我是想到一个办法，但就是觉得太不厚道。大概都什么时候了，就不要瞻前顾后的了。这个时候，要先保住自己。这次麻烦就麻烦在曾子璇是我们的员工，如果曾子璇不是我们的促销员，而是夜店里随便遇到的一个谁，那什么职场性骚扰、职场霸凌就都不存在，跟公司没关系。你们当时不是在现场吗？曾子璇怎么会出现在卡座上？他不是应该有自己的工作岗位吗？老大，那天晚上，本该当班的不是曾子璇，我叫曾子璇，我替汪丽萍来的，她今天有事儿。辛苦了。这个女孩没怎么见过，她以前是做日店的。日店的，那做夜场行不行啊？我行的。老大，我真的行。虽然我没做过夜场，但我知道怎么做。老大，你相信我，我一定可以的。忙去吧。哎，那我先去了。年轻人有上进心那是好事儿，当上级的肯定要给机会。可谁能想到，他这上进心也有点太过了，居然跑去给老许敬酒，结果就发生了那样的事儿。那是我的人。我当时很气愤，第一时间就冲了上去拦住许。别闹了，行吗？你管的也太宽了吧！他不信你来啊！为了保护曾子璇，我不惜泼了老许一身冰水。董月、唐立德还有梁丹宁都在场，他们都看见了。那你的意思就是说，促销员他违纪在先？是，所以我把他给开了。张梅把曾子璇当场开除，曾子璇怀恨在心，所以就故意散布视频报复公司。他被赵梅开了，心里肯定有怨气，就想着把事情搞大，这样不但能泄愤，还可以向公司有好处。如果曾子璇没有被开除，这件事不会是现在这个局面的。所以最大的输还是张梅没有处理好。曾子璇擅离工作岗位去敬酒，严重违反了公司的纪律。促销员无论是招聘还是离职，都是在线上办理的，从来不用进公司。另外，曾子璇也主动承认了错误，我按照公司的纪律已经把他给开了，我不觉得我的处理有什么问题。怎么会没有问题呢？没有人知道曾子璇是不是主动承认错误的。现在网上疯传的就是他被人性骚扰，而且被公司开除。如果我可以证明呢？我有证据，可以向网友证明，公司没错，我也没错。说正事儿吧，我找你是想跟你做一笔交易。老大，我错了。错在哪儿？公司规定，促销员不能擅离工作岗位，不能在上班时间喝酒。原来你记得这2条红线。叫什么名字？曾子璇。既然你知道错在哪儿，那你也应该知道会面临什么样的结果。对不起，老大，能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去找你主管，让他给你结算。有了这个录音，网友就不会再骂公司了。曾子璇现在的情绪也很稳定，网上的新闻刚传开，我就让他的主管去安抚他了。他从来都没有在网上发布过任何言论，将来也不会。你赶紧把录音发给我，我要立刻发布出去。
我可以发，但是你们要答应我，保证曾子璇的隐私，不可以将这件事情再进一步发酵。危机解除。赵梅，齐总，做得不错啊。我就想好奇一下，昨天你怎么没跟我说你有录音呢？当时没想起来，昨天晚上才突然想到的。你经常都会录音吗？看情况吧，像遇到关于离职啊或者敏感性的话题的话，那我会录音的。你也知道的，我们促销往往遇到的情况都会比较复杂。好习惯。齐总慢走。真拿我当软柿子呢。说正事儿吧，我找你是想跟你做一笔交易。交易？你想不想再回 GST？公司会让我回去？暂时还没有，但是我可以帮你。那我也不会回去的。世界上又不是只有 GST 这一家公司。那你打算重新找公司吗？已经在找了吗？没有。但就算我找不到工作，我也不可能再回 GST。我这要是再回去了，别人会怎么看我？我理解你的想法。就像很少有受害者会再一次愿意回到受害现场一样。不过你如果真的很在乎别人的看法的话，那你还真的应该回 GST。为什么？因为以你现在的这个知名度啊，你去到别的公司上班，这个阴影呢，它就会一直跟着你。别人呢都会旧事重提，会说那你看那个姑娘就是被性骚扰的 GST 促销员了。那我回 GST， 别人就不会议论我了？对，因为许云天是被公司开掉的，而你却是被公司请回来的那一个人，这件事情就已经定性了，他是错的，你是对的。这么说吧，如果你去了 GST 之外的任何一家公司上班呢，那你都是性骚扰受害者的形象，会被各种声音质疑。而你如果回了 GST， 那你就是一个胜利者，因为事实胜于雄辩。不用着急啊，慢慢想，考虑一下我的提议，回头给我一个答复就行了。我现在就答应你。你需要我做什么？你还记得那天晚上在蚕茧我们俩之间的最后那段对话吗？我需要你再帮我录一遍。怎么那么多人关注啊？我们公司这么有名吗？这些人是不是吃饱了饭没事儿干了？这世界上那么多洪水干旱打仗都不关注，关注个小姑娘，什么道德痞，有病！子璇，你还好吗？这样，你别这样，我现在没心情。没心情？那你有心情干什么？我现在不想说话，你别在这好不好？啊，你让我走是不是？哦，你陪老板喝酒就可以，对老板投怀送抱就可以，我就碰一下就不可以。你别乱说话，我就是没有力气。喝酒喝的没力气了吗？还是陪男人陪的没力气啊？你别犯贱啊！我今天就想要，给我。听话，听话。妥了。干什么？放开！放开！放开我！干什么？哎哎！你下去！下去！
雪，你别过来！你再过来，我就杀了你！哎，喂 ，David 啊，哎，是我。啊，我们公司的事儿你应该看到了吧？啊，对，那个昨天呢，我们在网上发了一个录音，然后呢，我刚才看评论，下面说的特别难听，而且一边倒，特别像水军。是啊，所以呢，我想让你帮我查一查。老大啊，曾子璇发了条朋友圈，跟这个世界道语气挺奇怪的。原谅我的不辞而别。不行，太累了，得马上找到他。呼吸都是煎熬。你让我们的促销员都想办法去找找。好，我现在去他家。别挑了，别挑了，没了。曾子璇呢？是你呀？你认识我？不是你把他开除了吗？他去哪儿了？不是，我跟他大吵了一架，然后我就出去喝酒了，回来就没看见他了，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走的。那你怎么不去找找他？找？我去哪找他？曾子璇没在家。人家的主业多正啊！我都跟他说了多少次了，不要去什么酒吧当什么促销员，去饭店当个服务员不香吗？不要去这种男男女女的地方。人家不听我的。人家心啊可高了，要找有钱男人。这次是敬酒，下次可能要干什么脏事。你小子才脏呢！女朋友不见了，你也不去找她，在这说什么屁话？狗屁男人！仆街！你骂我干什么？这一切都是你害他的。谢谢你啊，王警官。没联系上也不一定是坏事。是，没有消息就是好消息。哎，对。那麻烦你帮我继续关注着，一有消息就通知你。哎，好，谢谢啊。好的。不会真的干傻事儿吧？不至于吧？喂，哎，老大，你那边有情况吗？目前还没联系上，我已经叫其他同事一起帮忙找了。哎，曾子璇老家是不是有我们的促销员？你让他们帮忙去他家看一下，注意言辞啊，别把他们父母吓着。哎，好嘞。啊，拜拜。喂，王丽萍。喂，赵总，找到曾子璇了。太好了，我这就过去。好，拜拜。我看大家在群里找曾子璇，我就给他打电话，电话关机，我就给他留言，没想到他居然回我了，还说要过来找我，我立马就给你打电话了。我刚还在劝他呢，我说赵总不会害你的呀，我能躲起来也全靠赵总帮忙呀。我看他们情绪还可以。啊，还答应我留下来吃晚饭。这边，子璇，你看谁来了？哎，子璇不见了，赶紧找。子璇，哎，怎么样了？张总，没找到。行，那你去那边找找吧。子璇。千万别跳！子璇，你不要冲动啊！千万不要冲动！你有什么想法，你可以告诉我，我们都是可以商量的。你先下来。是你逼我的，你们所有人都在逼我。网上那些评论我看到了，的确比我们预估的要严重。我知道你心里不好受，但既然我们遇到了问题，我们就想办法解决嘛。
我答应过你的，一定会帮你站起来。你也说愿意相信我。现在我们已经成功第一步了，怎么了？你就想半途而废了？成功的第一步，是你成功了第一步吧？我真是太傻了，我居然真的相信你会帮我。我是想要帮你的呀。不，你是为了帮公司挽回舆论。你故意骗我答应录音，让我承认自己有错在先，再把我的录音放到网上，让网友来网暴我。你把脏水泼到我一个人头上，然后你们所有人都可以脱身了。这确实是我的错。这当然是你的错，是他们都在这么说，他们都在骂我，我男朋友也骂我，所有人都在骂我。是。我是去主动敬酒了，我就是想让老板记住我。那到底有什么错？谁不想上位啊？你不想上位吗？你们他妈的不想上位吗？凭什么都来骂我？子璇，我们都想上位啊，我们都要上位。如果我告诉你，网上的那些评论是有人故意散布出去的呢？什么？是有人雇了水军，故意往你身上泼脏水。你怎么知道的？我看了那些骂你的账号，除了广告没什么实质性的内容，就是典型的彻头彻尾的水军，就是有人故意在你背后使坏。不是公司，公司现在巴不得息事宁人，绝对不会火上浇油的。那到底是谁？不知道。是谁？不知道。我错了，子轩。请你给我一个挽救的机会。我现在只想和你说，你现在一旦跳下去，高兴的就是他们，你就中了他们的圈套。子轩，你就不想跟我一起把他们揪出来吗？抱住曾子璇的那一刻，我觉得我整个人都快虚脱了。其实把录音交给公司的时候，我就预料到舆论一定会发酵，也一定会对曾子璇不利。可我也没办法，我得自救，我需要用曾子璇把自己洗出来。可我万万没想到，事情竟然会发展到这个地步。你说你如果不去的话，他就跳下去了。对。哎呦，他会不会再做这些不理智的事情啊？我就是担心这个，所以我想，我们不如把曾子璇请回来。啊？你看啊，徐总已经停职了，我们把曾子璇请回来。证明公司呢已经认识到错误了。许云天停职跟把曾子璇请回来是两件事情。你刚才说公司意识到错误，我个人好像不太喜欢这样的说法。公司怎么会有错了？公司是一个机构，它是不可能犯错的，犯错的永远是个人。我明白。你这是缓兵之策，我也很担心这个曾子璇，别再整出什么幺蛾子出来。我也就是了解一下情况，我们以后再说吧。你先回去吧。齐总，啊，还有一件事情，你看这眼下的工作压力都挺大的，很多人多多少少都有点心理问题，尤其是底层的岗位，比如说促销员。这的确是个问题，我们应该好好商量一下。要不然我们就去联系一个心理咨询的诊所，让员工定期做一个辅导。这可能治标不治本。
加工资你是不要想了啊。我是说上升空间，他们再努力啊，最多就做到组长，升到主管的可能性很小。我知道你在说什么，但是这是一个大命题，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不可能一蹴而就。所以我们以后再说这件事儿吧。你看，这快到年底了，我又没了销售总监，这公司每天又在舆论的风口浪尖上 ，Barry 又让我做那个，让我做这个。明天你还要接受采访，今天就这样吧，回去好好休息。齐总，其实我可以胜任销售总监。All the stars fall tonight. Too much of shame, too wasted crying. Leave far behind you. Gotta go on to better things. You know how far you've gone. You know how far you rise again. You made it feel the worst. The best is yet to come. The best is yet to come. Ooh, it's the magical. 请你看这夜色多美，这万家灯火难道又有人心碎？心脏了地面的深夜如此清脆，看一盏灯，孤独的心需要依偎，付出汗水，早出晚归，贬值自尊，只为一碗热饭。可我不想定了家的尊严，践踏当初誓言，到凌晨3点，把梦想锁进抽屉，随便赚个收益，再努力也抵不过去换来抽泣，年年续费，有去无回，摇摇欲坠，索然无味。却没人追，节节败退，一切都化成灰。我沉默着咆哮着，无力感将我不断地往悬崖推。颤抖的双腿带走破碎的灵魂，谁又